第二届联盟杯乒乓球团体邀请赛的这个比赛，非常荣幸，非常高兴有19个社团参加，同时有15个比赛的方阵参加，同时有18个队代表我们南加州的华人华侨参加这场盛大的比赛，同时也非常感谢我们的主办单位南加高校联盟，谢谢大家，可以吗？